汉文帝与汉景帝被并称为盛世贤君，然而《资治通鉴》却认为两位皇帝的治国智慧有着天壤之别。敬请关注江鹏品读《资治通鉴》之汉文帝的智慧。汉文帝刘恒是刘邦的第四子，在他即位后励精图治，兴修水利，废除酷刑，倡导简朴，使汉朝进入强盛安定的时期。史学家将汉文帝与其子汉景帝统治时期称为文景之治。文景之治是中国历史上第一个出现的治世，也为其后的汉武帝将汉朝推向顶峰奠定了基础。因此汉文帝与汉景帝也成为后世所共同推崇的盛世贤君。然而对于汉文帝与汉景帝父子的评价，司马光在《资治通鉴》中却提出了不同的看法。在他看来，不论汉文帝的贤德还是智慧，都是汉景帝无法企及的。那么司马光为什么会有这样的观点呢？复旦大学历史系江鹏副教授再次莅临百家讲坛，与我们一起继续品读《资治通鉴》，感受这部千年经典的智慧与魅力。江鹏品读《资治通鉴》第二部第一集，汉文帝的智慧。中国古代的历史非常悠久，但是某一个时代被治理到国泰民安而受到后世公认的，被公认为盛世的这样的时段，其实在中国历史上也是非常少的。比如说非常著名的文景之治、贞观之治，这是为数不多的受到后人公认的治理典范时代。这个文景之治当然指的就是西汉时代汉文帝和汉景帝的时代，贞观之治啊，很多观众朋友也非常熟悉，指的是唐朝的唐太宗的时代。这个西汉的历史啊，虽然以文景并称，文景之治，汉文帝和汉景帝父子两个并称啊，但是我个人有一个看法，就觉得这个汉景帝这个人啊，之所以能够忝烈继位啊，跟他父亲并称，其实主要的原因是在于他的父亲给他打下了非常好的基础。这位汉景帝呢，运气也不错啊，这个总算是把他这个统治啊维持下来了。如果从个人能力的角度对他们两个进行对比，那我觉得这个从政治谋略啊，从智慧啊等等角度来讲，汉景帝远远不如他的父亲汉文帝。这个何以见得呢？啊，咱们可以找一个角度来观察一下。就汉文帝这个人啊，有一个非常重要的特点，非常善于利用时间来消化矛盾，把处理矛盾的成本代价降到最低。但是这一点汉景帝非常不理解啊，不懂得这个技巧。咱们举一个例子啊，举一个西汉历史上非常著名的七国之乱。七国之乱爆发在汉景帝的时代，为首的策划煽动这一场叛乱的是南方的一个诸侯王，吴王刘濞。刘濞这个人身份呢，讲起来也有些来头，是刘邦的侄子，汉朝宗室里面也算是一个老人了。这个刘濞他为什么要造反？这个祸根啊，这个诱因啊，在汉景帝还在做太子的时候就已经埋下了。当时呢，这个在朝的皇帝还是汉文帝，汉景帝还是太子。有一次这个刘濞啊，就派他的儿子代表他到长安去朝觐皇帝。那么同辈跟同辈之间来往，刘濞的儿子主要的在当时呢，就跟这个皇太子，也就是后来的汉景帝，两个人一起宴会啊，啊一起游玩啊，两个人交往。有一次啊，两个人下棋，下棋下着下着呢，起了争执了。两个年轻人啊，都是这个年轻气盛，而且都是非常有身份的人，从小都是娇生惯养，没有碰到过说自己要做一个事情别人不让的啊。两小孩都是这样，所以呢，这个刘濞的儿子就不肯让啊，一步都不肯退让。这个皇太子，也就后来这个汉景帝啊，那更了不得了，一看什么，你居然对我无礼。操起棋盘，一家伙扔过去，把这个刘濞的儿子就给砸死了。这都是年轻惹的祸啊，你这个退一步又何妨呢，对不对？哎，这个事情闯了大祸了。
所以这个当时这个皇帝汉文帝啊，这事情怎么处理呢？人已经死了，人死不可复生，那这样吧，啊，把这个刘濞的儿子啊好好圣怜了，然后这个尸首啊运回吴国，让他好好安葬了得了。刘濞也非常绝啊，碰到这个事情当然非常生气啊，去的时候一个好好一个大活人，回来怎么就剩一具尸首了？这个处理的态度非常有意思啊，拒绝接收他儿子的尸体，跟这个尸者说，这个尸体哪儿来哪儿回去，死哪儿葬哪儿呗，啊，干嘛非得运回到我吴国来啊，死长安葬长安吧。刘濞的这个态度表明什么？表明他对中央政府的强烈不满，当然尤其是对于汉景帝啊，或者说是对汉文帝、汉景帝父子的强烈不满。这件事情啊，让刘濞耿耿于怀，开始对中央政府、对于朝廷礼数上有所不周，开始不去尽一个藩臣应该尽的义务。每一次该到他去长安朝觐皇帝的时候，他都托病啊，说身体不好不去了，派使者去一趟了事。那么朝廷当然也知道他是因为儿子的缘故怀恨在心，所以中央政府这些官员啊，负责纠察的这个官员不依不饶，每次刘濞的使者到长安来啊，该是刘濞自己来的，刘濞自己不来，派使者来的时候都要把这个使者叫去进行暗问啊，不停的追问，说这个吴王刘濞到底怎么回事，该来朝觐的时候不来朝觐，非常没有做大臣的这个做臣子的礼节。在这种情况下呢，就使得双方的关系啊进一步紧张，刘濞心里就开始害怕，会不会因为中央政府对他的猜忌，最后导致对他进行剿灭啊，或者是对他不利，所以呢就暗中啊秘密的开始准备，甚至有想造反的这样一种企图，为了防止中央朝廷、中央政府抓住他的不是，对他进行讨伐，所以暗底呢已经先开始准备这个谋反的事情。刘濞大家知道这是一个非常强势的人物啊，非常有能力，很会打仗，当时刘邦也正是看中刘濞这一点，觉得这是一个强势的人物，而这个他所统治的东南地区离长安又非常远，所以刘邦觉得要在宗室当中，在他最亲的这个亲戚当中找一个有能力的镇得住的人到这个地方来做诸侯王，所以刘濞就被派到这个地方来。而他所统治这个吴国呢，又可以称得上是物产丰裕非常富饶的一个地方，非常有能力啊，然后这个地方呢又非常富庶，在这种情况下，如果这个诸侯王他真心想造反，对于中央政府来说还真是一个麻烦。那么对于这种情况，汉文帝怎样应对，让我们来看一下。有一次这个吴王啊又派了一个使者到长安，这次呢是来请示工作，汉文帝亲自接见这个使者，并且跟他交谈啊，问他说这个吴王到底是什么情况，到底是真病呢还是假病，这么多年没有来朝觐过。这个使者呢也非常实事求是地回答汉文帝说，其实吴王是诈病，没有病，为什么不来，就是因为当年他儿子死在长安，这个非常莫名其妙的死在长安，因为这个事情怀恨在心，诈病不朝，对中央政府有意见，都是在这件事情上，这件事情上面惹的祸根。然后这个使者啊还建议汉文帝说，你看之前吴王每一次派来的使者，中央政府的官员全都不依不饶，要进行暗问啊，要进行验问，这样呢就搞得刘濞心里面越发的紧张，所以如果继续这样维持下去的话，说不定刘濞哪一天真的会铤而走险，走上造反这条路。所以使者建议这个汉文帝，你不如啊跟他捐弃前嫌，修复双边关系，把他的心给稳住，执行一种安抚政策，这样呢说不定啊能够让他打消这个谋反的念头，让他呢对中央政府啊，中央的朝廷啊更加恭顺一点，不如试试这个办法。汉文帝觉得使者这个话讲得不错，
所以决定以静制动，以安抚为主要策略来化解这个矛盾。于是呢，这个汉文帝啊，就派人赐给这个吴王鸡和杖。鸡是什么？鸡是小案鸡啊，小桌案。我们知道汉朝的人啊，不像我们今天的人啊，坐的是高脚椅，不是。汉朝的人平时见朋友啊，见宾客的时候啊，都是双腿席地而坐，对吧？哎，双腿跪在地上，这样的一个坐姿。所以对于老年人来说，你坐得久了，身体这个体力不支了，或者是啊，两条腿有点麻了，那么可以用一个方法休息一下，就是这个手啊，搁在前面这个小案机上。那这是对老年人的啊一种优待。那么这个杖当然更加是老年人用的东西了。当时这个吴王多少岁呢？当时吴王五十几岁。在咱们今天来说，这五十几岁生活才刚开始啊，但是在汉朝这个平均寿命来说，五十几岁可以算老人了。所以这个皇帝派人赐鸡杖，在汉代的时候是皇帝敬老的一种礼节，表示承认啊你是一个老人啊，皇帝也表示对你的尊重，所以派人赐给你鸡和杖。那么在这种情况下面，也就意味着汉文帝承认吴王刘濞已经年龄大了，不必长途跋涉的来到长安，每次都要来自己来朝觐。所以等于说把刘濞不到长安朝觐这件事情把它给合法化了。那么这么一来呢，哎，的确是让双方的关系缓和下来了。刘濞似乎吃了一颗定心丸，觉得汉文帝对他不错啊，非常优待他，所以谋反这个事情慢慢就松懈下来了。应该说汉文帝这个安抚策略起到了一定的效果。汉文帝去世以后，汉景帝即位，在这个对付吴王刘濞的策略上面一反当年汉文帝的做法，结果惹出了一场大祸，就是我们待会儿要讲的这个七国之乱。汉景帝时代出了个人物叫曹错，这个人在历史上也比较有名，也的确是一个非常聪明能干的人，而且呢很得汉景帝的信任。曹错一上来辅佐这个汉景帝啊，就跟汉景帝讲一件大事，说你看现在这个诸侯王啊势力太大了，危及到中央政府，危及到中央的统治，所以就给汉景帝出了一个主意，要叫他削藩啊，出了一个削藩策，要削弱，通过各种手段削弱这个藩王的势力，诸侯王的势力。当时西汉早期的这个诸侯王啊，往往是每一个诸侯王占领着一大片土地，然后在这个土地上的租税由他来收缴，官员由他来任命，军队由他来调度。当然有一些实力比较雄厚的诸侯王的确对中央政府存在一种潜在的威胁，这也是为什么曹错积极的鼓动汉景帝削藩的一个客观的原因。所谓的削藩啊，那就是要通过一步一步的削减他们的土地或者其他的手段来减弱他们的实力。那么在这个曹错的削藩策当中，曹错所重点批评重点指出的对中央政府不逊的诸侯王里面，这个吴王刘濞首当其冲。曹错对汉景帝说，吴王前有太子之阙，诈称病不朝，与古法当诛。我们看啊，曹错这里讲的太子之阙指的就是他的儿子当年在长安的时候被汉景帝砸死的这么一件事情。因为有这件事情愿望在心啊，怎么这么长时间对于中央政府不恭敬。曹错说，这个按照法令啊，按照古代的法令的话，这样的诸侯王是必诛无疑的啊，一定要诛杀，以严肃朝廷纲纪。而且曹操说，你看啊，他统治这块地方非常的富裕啊，如果照这个势头发展下去，吴王在那儿不停的蓄养死士，招纳亡命，迟早有一天要走到造反的道路上去。曹操又说了，今削之一反，不削一反，削之其反急或小，不削反迟或大。怎么理解呢？曹操分析说，吴王刘濞是一定会造反的，你如果现在削藩，
萧藩等于什么？等于逼着他造反。那么现在逼他造反，他可能准备工作还没做好，所以呢，取胜的把握就小，造成的祸害就小。如果你容忍他，容他慢慢的准备，慢慢的打理，等到他把一切都准备好，都打理好，他来主动的发起叛乱，这一下子啊，战争的主动权就掌握在他手里了，造成祸害就大，啊，他这个取胜的把握就大。汉景帝在这个曹操的建议下面啊，开始对几家诸侯王进行削藩，首当其冲的也有这个吴王刘濞啊，还有其他几个诸侯王，包括后来参与七国之乱当中非常重要的一个人物楚王刘戊也是。那么在这种情况下面，果然引起了刘濞和其他几个诸侯王的恐惧，害怕中央政府削夺不已啊！啊，你这样一下一个一个削下去，今天削我一个县，明天削我两个县，削到最后我就没了，啊，害怕这个结果，所以呢，就最终决定还是要铤而走险，联合了几家同时被中央政府削地的诸侯王，一共联合了七家，在刘濞的联络下面、策动下面，在他的煽动下面，七家诸侯王联合起来对中央政府说不，联合起来造反，这就是历史上非常著名的七国之乱。这一年，刘濞62岁，他最小的儿子14岁，也从军参战，啊，也参加到这个叛乱的这个队伍当中来，所以刘濞呀，就以他们父子的年龄为上下限，在吴国境内发动动员令，命令在吴国境内凡是62岁以下、14岁以上的男子都必须参军打仗。这一下子就在吴国境内动员起20几万人马，加上其他诸侯国的势力啊，这个来势汹汹，势力不小。这一点我们从刚才曹错给汉景帝出的主意来看，应该说是曹错预料之中的事情，刘濞要造反。为什么？你看他刚才给这个汉景帝说的这个话，说你要开始去现在去削他，逼他去造反，能够造成的祸而反而小。那也就是说啊，通过削藩策挑动，主动的引蛇出洞，逼迫刘濞造反，这个事情是曹错预料之内的事情。所以刘濞他真造反之后，曹错他应该要拿出应对之策，对吧？这是情理之中的事情，本来你就是要通过这一招让他逼他造反嘛。但是接下来曹错的行径啊，曹错的行为让人大跌眼镜。那么这个事情来了，气势汹汹的七国之乱来了，该怎么办呢？汉景帝就问这个曹错，曹错给汉景帝出了两个主意，这两个主意啊都非常的不妥当。第一个主意，曹错建议汉景帝御驾亲征，带领着军队去前线，然后他自己坐镇长安。大家看这个主意合适吗？你挑起这么大一件事情啊，你让皇帝自己冒着枪林弹雨到前线去，你自己躲在后面，合适吗？这是第一个不合适。还有第二个不合适，咱们中国古代的政治有很多忌讳，皇帝他自己要去前线派一个大臣或者指定你来镇守，那是一回事情，那是皇帝的命令。如果说一个大臣他出这个主意，说皇帝你带着军队去前线啊，我带你来这个镇守长安，你意欲何为啊？等着皇帝死在前线，你自己占领首都自立为王，所以这是非常忌讳的事情。作为大臣来说，你不应该出这样的主意，所以这是一个非常不合适的。就算曹错你心里没有这种想法，别人也可以猜测你啊，你想干什么出这样的主意。然后一看这个主意不行，曹错出了第二个主意。曹操说，要不这样吧，啊，他们这个实在太厉害了，咱们这个地盘啊不去这个削夺他们了啊，不削藩了，这样反过来倒给他们两个县，让他们别造反了，行吧？大家再看这个主意合适吗？更加荒谬。造反这个事情是闹着玩的吗？人家几十万的军队都已经动员起来了，你说不造反他就不造反了？这是第一个。第二个，一开始建议削藩的是你曹错，然后现在你一看
藩王造反了，你马上倒过头来，不仅不削藩了，而且倒贴给他土地。首先证明你这个中央政府啊，没有一个定见，没有一个主见，这个政策前后是矛盾的，而且通过这个行为向反叛者怎么样服软了，示弱了。那你这个还有退路吗？让反叛者看到你这个中央政府是这么软弱的，他们更不会停下来，一定会步步其进，对吧？所以你看曹错这两个主意啊，都可以说是举止失仪，非常不恰当。从这里我们可以看出曹错这个为人啊有点鲁莽，挑起这么大一件事情如何去应对，这个哪里居然没有准备好。而且怪就怪在什么，刘濞造反是他预料之中的事情，不能不说曹操这个人有点鲁莽。这个时候啊，汉景帝大概也懵了啊，没想到这个曹操没有后招啊，以为他有后招等着呢，结果没后招，有点着急，六神无主。这个机会被曹操的一个政敌利用了，当时有一个人物叫袁盎。袁盎这个人呢，跟曹错一直这个矛盾非常深啊，两个人有水火不容之势。要是宴会啊或者什么场合啊，袁盎一看到曹错在，他就不坐下来了。曹错也一样啊，一看袁盎在，他也不坐下来，水火不容，两个大冤家。这个机会就被袁盎给利用了，然后袁盎跑去找汉景帝说，我有办法平定这个叛乱。什么办法呢？他跟汉景帝说啊，你看啊，吴王刘濞他虽然造反，但是并不敢把矛头直接的指向汉景帝，为了争取更多的同情，为了让自己的行为更加具有合理性，刘濞在造反的时候啊，他是把矛头针对这个曹错的。在做宣传工作的时候跟大家说，汉景帝是因为受了曹错的误导才下了这个荒谬的命令，才来削夺我们这个诸侯王的这个土地，所以他这个造反啊是以诛曹错为名，要诛杀曹错。那么既然是这样，袁盎就对汉景帝说，不如这样啊，你只要把这个曹错给杀了，把曹错给杀了，刘濞他不就是没有造反的理由了吗？他不就是可以罢休了吗？可以息兵了吗？这个时候的汉景帝啊，正处在六神无主的状态下啊，也是叫做病急乱投医。袁盎这招损不损？太损了，对吧？但是汉景帝顾不了那么多了，沉默良久之后对这个袁盎说，吾不爱一人以谢天下。什么意思啊？要是真能平定这个叛乱，我也就不吝惜牺牲曹错这么一个人。于是在这个汉景帝和袁盎的策划下面啊，有几个比较重要的官员开始暗地里写奏章弹劾曹错，说曹错这个人举止鲁莽，挑起这么大一件事情居然没有应对策略，让国家陷入这么大一个困境，所以这个人理当严惩。建议汉景帝对曹错严惩，怎么个严惩法？腰斩啊，很残酷的一种刑罚，拦腰斩断把人。这还不止啊，还建议要把曹错的父母啊、兄弟啊、妻子啊全都诛杀，在汉代这叫诛三族，等于说是灭门了。然后呢，这个奏章上去之后啊，汉景帝画圈啊，表示同意。然后呢，就派了一个使者去召见曹错。曹错对这个阴谋一无所知啊，以为自己跟汉景帝铁着呢啊，你看我来帮你干这么大一件事情，你自以为跟汉景帝之间关系非常融洽非常好，没有想到汉景帝会出卖自己。以为来一个使者无非去是找我去谈谈话啊，找我去商量一下怎么应付这个七国之乱，所以穿着这个上朝的衣服跟着使者就走了。万万没有想到这个使者把曹错穿着这个朝服的曹错直接拉到刑场，一刀就砍了。这个结局非常悲惨啊，非常惨淡啊。曹错你看他啊，一心的想帮助汉景帝巩固统治啊，替汉景帝出主意，就算他这个出的这个主意不怎么样吧，但是从他的立场上来说，他是忠于中央政府，是忠于汉景帝，想帮助汉景帝解决一些疑难问题，但是最后被汉景帝给出卖了。
这个结局固然非常凄惨，但是后来历代的评论家都认为，曹错之所以会落这么一个下场，也是咎由自取。一开始你看策划这么大一件事情，挑动这么大一件事情，居然没有周密的考虑过，万一人家这么来，你怎么应付他？当然我们看这个袁盎啊，趁着这个国难的机会打击异己，挟私报复，残害这个曹错，也是令人不齿的。而更加能够引起我们注意的是这个汉景帝，你看这个汉景帝啊，人家是忠心耿耿的替他出主意啊，结果到最后没办法的时候啊，把这个替自己出主意的人给出卖了，这是什么样的皇帝的作为啊？这就是一个昏君庸主的作为，对不对？所以这件事情上，曹错、袁盎、汉景帝三个人的行为全都不恰当，都受到后来史评家们的讥诮。相比于汉景帝贸然削藩的鲁莽行为，有学者评论认为汉文帝的做法更为谨慎而有效。对待诸侯王，文帝采取以德服人的态度，小错不纠，一是成功安抚住了吴王，使得吴王在最年富力强的时候没有假借丧子之仇反叛；二是在齐王死后将齐国一分为七，既满足了齐王的儿子们称王的需求，为自己赢得了贤德之名，又消除了最大的一个诸侯国齐国。假如文帝谨慎稳重的做法被一直持续下去，汉朝也就不会发生后来的七国之乱，诸侯王问题有望和平解决。然而历史无法假设，让汉景帝手足无措的七国之乱究竟该如何平息呢？那么杀了曹错之后，这个事情就平息了吗？魔鬼一旦放出来，你想把他再关进去哪有这么容易啊？刘濞已经走到造反这条路上去了，就不是你杀一个曹错能够把问题给解决的了。现在对于汉景帝来说，当务之急是什么？当务之急是赶紧找一个办法把这场叛乱给平定了。好在他的父亲汉文帝在临终之前啊，给他啊交代过一件事情，等于说是汉文帝在临终之前送给他过一个秘密武器。在这个秘密武器的保护之下，汉景帝总算是有惊无险渡过难关。这个秘密武器是什么呢？是一位名字叫做周亚夫的将军。周亚夫在汉代历史上是非常著名的一个将军。这个人才，汉文帝在临终之前嘱咐他儿子，嘱咐汉景帝说，万一要是碰到什么紧急情况，周亚夫这个人啊可堪大任，可以重用。所以这个时候呢，汉景帝把这件事情给想起来了，马上启用周亚夫，命他率军去平定叛乱。同时汉景帝还有个亲弟弟，同父同母的亲弟弟，被封为梁王。那么这个梁王在这时候当然得跟自己的哥哥同进退啊，啊要拼死的这个帮助自己的哥哥把这个叛军给挡住。所以一方面有周亚夫，一方面有梁王，在两个人的共同努力下面算是把这个叛军给击退了。公元前154年，汉景帝任命周亚夫平叛七国之乱。面对七王强大的联合攻势，周亚夫以梁王的城池为诱饵，吸引叛军的主要兵力，而自己率领中央军队从背后截断叛军的粮道，最终缺粮的叛军因为兵马疲惫、饥饿难忍而大举溃败。吴王刘濞在逃亡途中被异族首领斩杀，楚王刘戊也兵败自杀。周亚夫仅用3个月时间就平定了七国之乱。那么我们把整个故事讲完啊，整个历史事件交代完，现在咱们可以来分析汉文帝和汉景帝之间的区别，来评判他们之间的高下优劣。啊，我们一开始讲这个汉文帝对付刘濞的基本策略是什么？是安抚。那么难道光安抚、光以经制动就能看出汉文帝的高明之处吗？其实
我们仔细的分析这段历史，你会发现汉文帝这个人啊，在我们中国历史上其实可以算得上是城府非常深的一个皇帝，而且也是一个非常有手段的皇帝。汉文帝对这件事情啊，他的筹划，他的观察其实是非常周到非常全面。西汉初期这个诸侯王强大这个问题是很多有识之士都认识到的问题，诸侯王的强大对于中央政府存在的潜在的威胁。汉文帝时代有一个非常著名的学者，名字叫贾谊，贾谊就曾经针对这个问题给汉文帝上过奏章。贾谊有几篇非常有名的文章啊，一直流传到今天，其中有一篇叫《治安策》，就是帮助汉文帝分析天下形势，其中谈到诸侯王问题是一个大问题啊，就在这篇文章里面。贾谊对这个汉文帝说啊，天下之事方病大种，一境之大积如腰，一指之大积如骨。贾谊打了几个比方啊，用了一种比喻的手法，他说现在的天下形势啊，就好比是一个得了浮肿病的人，这个人啊，一个小腿啊粗的像腰一样，小腿跟腰一样粗，一个指头啊跟腿一样粗，跟大腿一样粗，一个人要真长成这样，这太可怕了，对吧？哪有长成这样的人？贾谊啊，就看上去有点耸人听闻啊，但是贾谊呢是想通过这样的一种语言来打动汉文帝，告诉汉文帝形势的紧急，告诉汉文帝当时的这个诸侯王的势力已经强大到什么地步。这里的这个像腰一样粗的小腿，像腿一样粗的这个手指头，就用来比喻那些势力强大的诸侯王。在这个贾谊的文章里面有三个非常不安分的诸侯王被贾谊点了名，其中这个为首的啊，其中非常重要的被贾谊点了名的就是这个吴王刘濞。所以啊，鉴于这个形势的严峻性啊，贾谊建议汉文帝要开始逐步削弱这个诸侯王的势力，以巩固中央政权。汉文帝对于贾谊这个人的才华应该说是非常赞赏的，有时候也会接见贾谊，也会跟他谈谈，但是对于贾谊的这个建议，对于贾谊说要以旗帜鲜明的削弱诸侯这个建议，汉文帝并没有采纳。而且在汉文帝的时候，除了贾谊之外，其他人也有提同样意见的，比如说我们之前提到过的曹错。曹错在汉文帝的时候就已经当官了，在汉文帝的时候他就已经提出要削弱诸侯王势力这个建议，汉文帝对他同样没有采纳这个建议。然后等到汉景帝的时候，曹错旧调重弹，老话重提，又把这个建议提出来的时候，被汉景帝接纳了，所以引发了后来的这个七国之乱。那么我们是不是啊，从一个角度来看，对于贾谊和曹错的建议汉文帝都不能采纳，是不是说汉文帝对于这个诸侯王的强大局面无可奈何啊，没有什么本事，没有什么能力去解决，是不是可以这样来理解呢？我刚才说了啊，汉文帝咱们千万不能小看他。从对待贾谊和曹错这个态度来看，汉文帝对付诸侯王的主要策略是我们刚才讲过的以静制动。为什么要以静制动？这里有一个非常关键的因素。什么因素啊？年龄问题。因为当时这个贾谊也好，曹错也好，点名点的最重的是这个吴王刘濞，后来七国之乱的领导者也的确是吴王刘濞，最明显的对中央政府有不满的就是这个吴王刘濞。然后我们从吴王刘濞这个人的年龄来考虑，然后你来揣摩一下汉文帝当时到底在想什么，这个问题的答案他就可以浮出水面了。刘濞的年龄处于一个怎样的状态呢？造反那一年他62岁，咱们刚才已经讲过了，对吧？那么根据这个，咱们就可以推算出刘濞比汉文帝年长13岁。
汉文帝去世的时候46岁，刘濞59岁。过了三年，到汉景帝第三年的时候，他造反了，62岁。啊，这个咱们都可以算出来，在当时的刘濞来说，已经算是一个老人。刘濞的不逊，存在谋反的可能，这一点对于汉文帝这么聪明的人来说，当然是心知肚明的。但是汉文帝还是采取安抚的手段，为什么？你造反也需要理由啊，对吧？汉文帝这手就让刘濞没有造反的理由。但是如果这手刘濞他正处在30-40岁的壮年，汉文帝要是一味的用安抚策略，从中央政府的角度上来说，不想给他造反的理由，这个策略是不是能够维持的长久，很难说。因为刘濞如果他还是30-40岁的话，时日方长啊，10年20年很有可能总会找到一个理由要造反。但是问题不是，问题是当初发生这件事情的时候，刘濞就已经50几岁了。随着年龄的增长，越是年龄大的人，越是年龄长的人，就越没有那种冒险的动机，就更加不会去冒险。这是一个咱们生活的常识，都到70多岁了，你还造反干什么？图什么呢？所以啊，汉文帝其实是抓住这个年龄的要害，希望通过时间啊，利用不可逆转的时间，把这个刘濞造反的可能性逐步逐步降低啊，降低到最后倒没有。所以对于这一点啊，明末清初有一位学者叫王夫之啊，他写过一部名著叫《读通鉴论》。在这个《读通鉴论》里面，王夫之有一个非常精辟的论述，他说：“是夷于错之忧，文帝以忧之，而文帝之所持，非夷于错所能测也。智者知天之消长，以为动静，而恒苦于躁者之不测其中之所持。”这句话什么意思呢？前面两句话啊，讲的是，其实对于诸侯王这个问题，贾谊和曹错所担忧的问题，汉文帝早就有所预料，早就有所安排啊，他心里也是明白的。但是汉文帝他的心思的缜密呀，筹划的周到，却不是贾谊、曹错这样的人所能够推知、所能够窥测的。有时候你不要以为啊，人家不动，智者他的不动往往背后啊有非常深刻的含义啊。刚才这个王夫之讲的这个话后面这两句啊，点明什么？主要点明汉文帝他是个知时的人，是一个懂得运用自然规律的人。这里的自然规律指的是什么？这里的自然规律指的就是时间，指的就是不可逆转的年龄。汉文帝打算用什么诀窍？打算用一个拖字诀，拖，把你刘濞拖到没有能力造反为止。这样的话，把这个解决矛盾的成本降到最低，减到最小。这是汉文帝高明的地方。但是汉景帝一反他父亲的策略，主动出击，把这个刘濞给逼反了。用王夫子的话说，这是什么？这就是躁动啊。从这个分析当中，我们可以看到汉文帝的智慧，教会我们一个道理。什么道理啊？时间的重要性。时间这个东西啊，是宇宙赋予咱们人类的一种力量，但其实也是一种限制，它是不可逆转的。对于这个问题，如何用时间来消化矛盾，汉文帝在这个地方给了我们一个非常好的例证。但是大家要说，那汉文帝这个策略就一定能成吗？万一汉文帝用这个策略，刘濞还是造反了呢？所以我们还是回过头来要说，汉文帝这个人考虑问题是非常周全的，他也没有说用这一个办法就能够万无一失，不是。万一要是这招不管用，万一要是这个刘濞你再安抚他也造反了怎么办？汉文帝啊，一个大杀器早就准备好了。这个大杀器是什么？就是我们刚才讲到过这个周亚夫。所以他为什么临终之前对汉景帝说，
万一不得已的话，万一有紧急情况的话，邹亚夫可堪大任。这个万一指的是什么？十有八九指的就是刘濞。所以你看汉文帝这个人不简单，就不简单在这里，以静制动，但是万一你要动，他这边已经准备好了后招了啊。你要是把汉文帝跟汉景帝比一比，或者是把这个汉文帝跟这个曹操比一比啊，这个高下优劣之处，这个答案就非常明显。我们今天这一讲就先到这里。